你叫咩名啊？李晓晴。李晓晴啊，弟弟咧？弟弟叫咩名？弟弟叫俊坤。哈，真系叻女啦！爸爸咧？李家耀。妈咪咧？我唔知。唔知？妈咪叫做 Lisa。Lisa。叫做。叫做，你问妈咪佢叫咩名？你英文名叫咩名啊？李晓晴。唔系英文名啊，你嘅英文名。李晓晴。李晓晴系中文名，英文名系咩？Madeline。系啊 ，Madeline 系啊，弟弟咧，弟弟英文名咧？李仲辉。李仲辉系中文名，英文名咧？弟弟英文名咧？阿石。叫做 Segri。Segri 系啊，叻女，好嘢。整啲歌 ，I love you。I love you。乖啦，拜拜。拜拜。系，拜拜。